孩子甲流别害怕，试试奥司他韦加这个。冬季呼吸道疾病来袭，妈妈们一定要警惕了。气温下降，再加上各种流感病毒抱团，现在在门诊上看发热咳嗽的孩子越来越多了。一般来说，这种由于流感病毒所引起的，普遍孩子的症状都会比较重，来势汹汹，发热、没力气，全身肌肉痛得厉害，严重点呢，可能还会引发肺炎、心肌炎、脑炎这种类似的并发症。所以这时候家长一定不能干等，单用流感检测试剂确认是流感病毒以后，可以考虑呢给孩子用对症的中成类药物，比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之前连续3年都被国家卫健委列入了流感诊疗方案。在针对甲流方面，用它联合奥司他韦服用，有效率是93.55%，明显比单用奥司他韦80.65%的有效率要高，而且还能有效缩短发热、咳嗽、肺罗音消失的时间。所以说，它不仅能够清肺热、治咳嗽，还能够抗病毒。家长们可别把流感当作普通感冒处理哦，这点小知识你知道了吗？